党对我恩重如山啊 ，God bless America。我们说这句话的时候，我们就说祈祷世界和平啊。当然，这话是空话，那、这个事情由不得我们。但是我们可以观察，我们引导不了，但是可以观察这个世界到底在发生什么。那我们前面这个片段在讲到了这个，中美要谈的时候，很多朋友当然是说，哎，那是不是说美国就是要，中国求饶啊？啊、这特别是在军事上得先围着，然后在经济上。或者说甚至在又回到军事问题上来谈，哎，你说这问题啊，就说到实际上美国的战略目的它是飘忽的，就在这很长时间里面，实际上你不知道他要干嘛。为什么呢？因为他自己也不知道他自己要干嘛，因为他问题太多了，突然间国内国外突然间都出了很多问题。所以我说其实我还是比较均衡的去说问题的，当然我们要看什么场合，在什么地方说，是吧？这个我是蛮清楚。在 YouTube 这里，我会比较中立的去提这个问题，就是实际上呢，现在这个时间点啊，天时地利人和，我在会员节目里其实提过一下，并不是特别适合美国来发起战争，至少最近几个月，在经济领域，在经济层面，在很多方向上，中国并没有表现出哪怕是比较一丝的这个虚弱。倒是美国最近几个月又出现了通胀的这么一个弱点，所以我们前面这个问题说这里，实际上谈压低美国通胀，这肯定是谈的一个大的目标啊，美国至少是一个战术目标，至少是这样的。但是想让中国有更大的比如说金融主权开放，这个几乎是不可能完成的，是不是？除非你是在战场上胜利了，这个还有机会。现代的这种大国战争很难说让另一个大国屈服。我们想一下，当时阿根廷跟英国打的时候，阿根廷现在他认输了吗？那个叫马尔维纳斯群岛吧，是叫那个马岛，对吧？这个在英国的手里，但是你说阿根廷就认输了？阿根廷没有认输。那中美的情况就更是这样了，所以很多朋友一直期待战争的，很多有这种想法的我觉得大家还是要理性的去观察观测这个问题，因为它不是说这是一个世界性的大事情大事件，没有人会去轻易的，没有人能够轻易的去做这样的一个决定，除非这个抓手极大。那很多朋友说了这个这个 violence 的问题，是吧？这个中国叛逃的这个问题，我当然都知道，我就不复述了啊。大家既然都知道，我就不说了。我肯定是知道，对不对？我这个时事肯定是跟进的，我不跟进，我没办法跟大家说聊这个问题。我当然都知道这些了解事情，但是这些都不足够。这是你有，就算你有了抓手，然后呢，你得找对手的虚的时候啊，对吧？你翻开《孙子兵法》里面。目前中美具备开战的条件吗？美国具备全面施压，然后全面战胜中国，然后获得全部的战略利益的机会吗？很难。但是说美国挨了这么多年，是不是说就这把就会放过去？我觉得不会。哎，那朋友说，哎，那你还说什么？你跟我利益是一致的，是吧？立场是一致的，是一致的，但是方式可能不太一样。那么我的想法是什么呢？我的想法是，至少先从经济层面上。比如说加息的问题，你试一下，缩表加息嘛，就说2022年1月份加息，现在就开始缩表，即刻缩表，或者今年底加息，是吧？先在经济领域好好的较量一下。如果美国在经济领域都没有办法跟中国，在中国跟中国对比然后胜出的话，特别是金融领域，如果在金融领域、经济领域你都没有办法胜出，干嘛去打一场世界性的大战？我觉得是不会这样去做。你看。俄罗斯现在也在牵扯着这个北约方向，对吧？意大利啊，这个英国呀，这些事情，是吧？所以我们说综合这些层面来看的话，实际上并不具备，至少最近三个月我想没有看到中国很虚的这个样子。那回到加息的问题上，我们说可以这么想，如果美国想找弱点的话，中国经济也是有弱点的，如果你能在经济上先赢一把，军事上你再考虑，我觉得这还划得来一点。对美国来说，你要有东西获得，你才会去动嘛，对不对？你没有东西获得，你搞什么东西啊？你自残吗？是吧？所以我觉得这个不现实，是吧？就即刻很多人说啊，这个不行啊，这个九十天不是，我觉得还不充分。因为这里说到一点，还有就是，实际上这个世界会有很多个目标同时要进行，就像我们每个人成长一样，对吧？那高三的时候、大学的时候，都有，比如说你又要学习又要谈恋爱，是吧？
然后又要学一下社会经验啊什么，最好是社会实践啊什么的。但我们知道肯定学业，高中肯定是排第一位，谈恋爱第二位，大学可能是谈恋爱第一位，这是正确的啊，一般来讲是正确的，学业放第二位。如果你把学业放第一位，有时候会出现错误啊，人生就蒙圈了。当然我们在开玩笑，我们说你肯定是有多重目标在同时进行啊，社会实践有时候也不能丢啊，也合适的时候做一做，特别是大学生。那我们说，那美国现在这个战略目标的话，他就能想清楚你到底想干嘛，对吧？然后我们说这个世界也有战略目标，那也要想清楚，这个世界它也是一个有整体意志的。你这个时候就发生冲突，我们前面一直在说这个问题，在川普的时候我就一直说不会打仗，是吧？我说了好长时间，很多朋友说你就知道拜登赢，是吧？我不仅知道拜登会赢，对不对？我还说了不会打，是吧？我天天说不会打，天天说，日日说，月月说，很多朋友不相信我，肯定会打啊，肯定会军管，肯定会怎么样怎么样，一个都没实现。我告诉你，然后大家还屁颠屁颠还看，还天天看他们节目，是吧？他们说错了10次，但你们都相信他。然后像我这种中立的，是吧？我就算说错个1次、2次、3次啊，大家也不相信我。别人错个10次、8次、100次，没事，继续错下去。所以这个立场，但是我说我这中立的立场还是有价值的，就是大家看问题的时候还是可以说，你哪怕有时候往中间来一点点，看一下我是怎么说，对吧？你会觉得这个，就我觉得至少3个月之内啊，这份报告出来之前90天之内还是难啊。我觉得美国还要去发下其他招，或者说你要先看一下中国现在什么情况。至于世界整体的发育角度来说，如果中美有冲突的话，实际上最后的结果，我们说，当然我们要有一个终极期待，就是人类还是往好的方向上走，是吧？那你不能说你跟我看我节目说，哎，我就想着世界毁灭，那你别看我节目算了，你还是找别个去啊，那个你别来找我。我们说，我们至少我们最终的期待是说，哎，世界走向更美好。那就是说，有的朋友就觉得中共没有效率啊，觉得中国目前很多措施是错的啊，然后需要美国来综合一下，这个是可以理解的，是吧？这种说法，这个国内有时候这个是可以理解的。那么也有朋友会觉得说，哎，美国很多地方做的不好啊，这个也是可以理解的。我们说，但是我们说综合起来看的话，不管谁对谁错，你最后要通过战争的手段也好，还是说通过加息的这种手段调整利益也好，一定是说冲着这个世界会更加美好的这个角度去的。那你既然冲着这个角度去，战争当然也许是一种方式，但是如果说有加息的这种方式，有能够均贫富，能够说让这个社会财富更多，让这个社会更加高效，让这个社会福祉更全球福祉更多的情况下，那何乐不为呢？这个世界当然这个多重目标的多重方向推进的情况下也会推进这个事情。就是说战争可能是像读书一样非常痛苦，那这个加息可能像谈恋爱一样稍微舒缓一点，当然有时候也会受伤，是吧？那我们说两个目标就是可能像大学一样，两个也许齐头并进，也许在选择方向，但至少我觉得3个月之内应该不至于说在还没有找到中国，我们说天时地利人和，你都没有三个都齐聚的情况下，你要对手虚弱的情况下，你再来进攻，对吧？好的，那我们就不多说了啊。这个很多朋友可能看我前面的说，哎，你就觉得说，美国白宫来求中国，但是我想有很多话的话，我想还是不一样啊。所以在这里再给大家做一个补充吧。好了，那我们这个片段到这里。